2008年桃园运动卡计划又来喽。在桃园市大家长郑文灿的大力支持及本市特约合格运动场馆的全力配合之下，特别由体育局规划推出2008年桃园运动卡计划。桃园运动卡是借由实体市民卡及优惠入场门票的相互结合，补助对象分别为23岁以上的一般民众，半额补助入场门票费；23岁以上身心障碍者及65岁以上银发长者，则可获得全额补助。每家特约场馆之优惠名额有限，额满为止。入场优惠每人每日限用一次。2008年度所有场馆每人累计24次为上限。希望借由运动卡计划的推动，鼓励民众积极参与运动，轻松体验运动的乐趣。同时借由市民卡的使用，参与民众得以建立个人运动管理账户，完整记录运动消费及履历资料。只要办理市民卡，即可以优惠的价格到合格特约厂商享受门票的优惠。桃园市政府体育局针对市民的需求，以公开的方式遴选出优良合格的特约厂商，既有桃园国民运动中心、南平国民运动中心、中立国民运动中心、平镇国民运动中心、大轮游泳池、新民国小游泳池、桃园市立游泳池、威尼斯游泳池、大桃园保龄球馆、平兴国中游泳池、芦竹羽球馆、杨梅国中运动中心、健康游泳池、以上场馆均有入场门票的优惠。桃园运动卡，健康全都打。想要得到更多的优惠资讯，可以到 Facebook 搜寻桃园运动卡粉丝团，获得更多的资讯哟。